来做我们的这个今天的表演节目的压轴。等一下，再试试。去哪？好，那我们来做我们的这个今天的表演节目的压轴。等一下，再试试。去哪？好，那我们今天呢是全校哈，全校。好了，奶奶还有爸爸妈妈，你看我们的孩子哈，一起来参与我们的祭典，让我们祭典能够更多传承的意义味道在里面哈。那我们的孩子其实都有自己的熟纳哈，自己的麦拉拉纳。那我们今天呢，邀请卓峰国小来做一场祭典式的表演，那我们也欢迎他们，也谢谢我们的指导老师张小芳老师。不是呢，你要过去那里了。哎，那个德鲁古话、泰鲁格族话哈，电影里面那个邦嘎有一句，叫干你娘，那个德鲁古话可以怎么做翻译？他们黑不不熟，那再帮我拉长音示范一次。他们黑不不熟，他们黑不不熟。哎，好，蛮快速罢了，谢谢啊。倒杯子的。那我问一下哈，德鲁古话、泰鲁格族话，那个台语“操鸡掰”怎么翻？大家跟努比比手。那你再帮我拉长音示范一次。大家跟努比比手。大家跟努比比手。对。好，蛮好意思，拜，谢谢哈。不懂。勇士即将出场。
票，加油！恭喜的年轻人是这样，如果要再喝，加油！你喝到底，吉隆加油！将要成为真正的勇士。穿上带着武士的服饰，布农族男士的背心，好吧。哦，对对，好听。什么意思啊？就是吴大师 BB， 他姓吴叫大师啊，他妈妈叫啊不，他的老婆叫 BB 哎。哦。他姓吴叫大师。啊，吴大师。太太叫 BB 哎，吴大师 BB。夫妻，人家所谓的夫妻就是贤伉俪啊，就叫做吴大师 BB。喂，你们在干嘛？在笑？好了，我讲错吗？跟那个生殖器官方面会比较有接触性的。真的吗？对，那为什么会把它直接写在那上面呢？吴大师是海绵体的意思。大哥，坏，为什么你会把那个东西写出来呢？对，海绵体的啊 ，BB 是洞口。对，桃山村的不，不好意思，扯远了。喂，你有点。桃山村的隧道是不是？就桃山隧道的意思。桃山隧道的意思。先生的香蕉很好吃，香蕉很大。伊那个 banana 哟，蹦蹦马赛高农。哦，马赛高农哦，蹦蹦啦。那我先生的香蕉很大，我懂。伊那个 banana 哟，蹦蹦马赛，马赛，马赛，马赛。那有的太熟了。我先生的香蕉，我先生的香蕉软软的。啊，马赛不呢？伊那个 banana 哟，蹦蹦马赛不会。耶！哎呀，我是。布农族名字叫什么？阿贝斯，阿贝斯，
Habis. Habis. Ha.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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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Ha.全部都是这种讲我们的，那我现在只是过来拍他，因为我们很多原住民想要认识这个人，因为他到处放，每一个，你看，国际乡公所他也骂，反拍啊，国际乡公所他也骂，要用到我的手机了，机了，这是图书馆，做什么？你用到我手机了，就不要干嘛？干嘛？是我啊，是我，他每个都。
他就这样子。干嘛？你觉得怎么样？小姐，你可不可以请讲这个动作？我没有动到你啊，你不要在那边，你可以反拍我，我不能反拍你。先生，我可不可以停下来讲？因为我这也是图书馆，你这样子会影响到我们，好不好？那你叫他关掉，我就不拍了。你们这样子，你们到外面去。不是你这样子，我们那请他到外面呢、啊。不好意思，可以请你们去外面好吗？你这样子，我们图书馆很无辜哎。是的，到底是我们的错还是他的错？他先把他抛到网路上，现在我们现在怪我们了。我今天刚好碰到他啊，我们家乡的人还蛮想认识这个人的，所以我就拍他哦，他就是很有名这个周琦大先生，就拍这样拍让大家知道而已。对，因为他把我那个你把他撤销掉了。我为什么要撤销掉？我的他有没有撤销掉啊？对啊，他抛了好几个嘞，三四个嘞，三千万张吧。照片哦。对啊，抛我们的。脸书的那个什么封面照啊，对啊，这是什么意思？不要碰到我机器哦。哎，你自己在碰我了，你也不要碰到我的机器哦。脸书啊，他就骂我说，我这是慈济大学的学姐吗？对啊，他直接侮辱我到我们学校啊。我那个公然侮辱原住民。对啊，他好，我去问一下关好不好？好。Thank you.
请你尊重我们的活动的进行，也希望你们呢在报道上也不要做一些批判，谢谢。也希望你们呢在报道上也不要做一些批判，谢谢。打什么？姑娘。短的打什么？爸。爸，谁教你唱的？妈妈的爸爸，因为我爸爸那时候吃醉。我不晓得他为什么要报警，他知道这样子会让人家觉得不舒服，对吗？自己知道吗？会让人家觉得不舒服啊。嗯。就这样子啊，没有什么事。嗯，好。我不知道他是拍什么。对，那你现在在拍什么？对啊。他敢拍我就敢拍他。处理完了是吧？爸，这样子处理完了。没有，我不知道。那你现在要怎么帮你？我不知道你们要怎么处理，我先报案嘛。你现在要报什么案？你要报什么？我报什么协助你？你现在骚扰民众啊？骚扰？我没有骚扰你啊。我骚扰民众。我现在说他们骚扰民众，我现在又骚扰你啊。我跟你一样啊，我跟你一样，我们也是在你旁边看的。你也只是拍，我们也是拍啊。你现在也是拍我们。你们现在不就在互拍吗？对啊，所以你是不是也骚扰我？那我是不是也可以去备跟警察备案，说你骚扰？对啊，你们两个这样子，对不对？蛮好笑的。东西收起来好不好？两个一起收起来好不好？他收起来，我就收起来。对啊，两个一起收起来好不好？对，要不要我叫人来？叫我们来干什么？太无聊了吧？对啊，你先收起来啦。请他们离开，我在图书馆，我在用电脑，是他们来的。这是公共场所，我不能来吗？你先把摄影机收起来。就像你说我们昨天乡的人，为什么要请你离开？不要吵，你先把摄影机收起来，然后你先生，你先把手机收起来，好不好？他不收起来，我要怎么收起来呀？对呀，毕竟是你先拍的，那你就先收起来，他也收起来，好不好？那你们这样子拍，那我们到底在这边干什么？他不，我干嘛要拿下来，对不对？对啊，那他也很无聊啊。你先拍人家的，你就先收起来吧。应该没有办法处理的。你要处理什么？
你现在不要制造问题，现在有的问题我们就现在处理。你不要故意的碰到我的东西。不会，警察局的坏话，我这个都他会讲，他会在旁边讲，等一下。哎，他那还有写左西乡，我们左西乡的所长的，对，所长怎样？不接他的案子怎样子？怎样？对啊，也是五路啊，不要这样子一直拍到我的手机哎。好了，你把录音机收起来了啦。他要录音。对啊，你这样子，你要怎么处理？就我看他要怎么。对啊，给观众看一下嘛，你对不对？你不要挡啊，给观众看一下，这就是他是不变。给观众看一下嘛，对不对？你不拿下来，我干嘛要拿下来？对不对？可以了吧？你们家要关到什么时候？我问他，他不关掉，我怎么关掉呢？真好笑的。所以那边就让他这样子就好了，没关系，你们可以回去了。没关系啊，我们就一起站啊。不要碰到我手机，对不起啊，要不然我会用手机。他很闲嘛，我们就陪他。他不放假我。